先开经本第60页第1行。我们从经文国界严禁第11，从这里开始来看起。尊敬的李会长慈悲，尊敬的诸位大德同修慈悲。阿弥陀佛。今天晚上由学生智理析讲，讲习当中有不妥的地方，恳请为批评指正。在上一回，我们学习到了本经第10品的经文。前面第9品的经文是讲阿弥陀佛他的修因正果。这个第10品呢，是跟我们说明，所有一切众生，只要是听闻到了释迦牟尼佛说法，发愿要去往生，那就都能够普遍的成就，平等的成佛。这是第10品经文所教给我们的。那么今天我们接着学习第11品，国界严禁第11。这一品的经文呢，是要为我们介绍西方极乐世界那里的依报环境，它是无比的清净庄严的。也就是说，要把那边所有物质生活的环境，他们的受用也介绍给我们。换句话说，就是48愿的第1愿，国无恶道愿，以及第39愿，庄严无尽愿，这2愿的详细说明。在前面第6品，那是讲的发愿，说明弥陀世尊他所发的大愿。现在呢，世尊再给我们更加深入的叙述这阿弥陀佛他的愿望，确确实实是都已经兑现了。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特别要来注意的，就是在西方极乐世界那里没有3恶道，没有地狱，没有恶鬼，也没有畜生。绝对是没有这些恶业的果报。
那么我们也都晓得，只要是有果，那就必定是有因。这极乐世界，它会没有恶果，那一定呢就是没有恶因。因为没有恶因，那也才会没有恶果。不像我们这个世界，它是有种种恶的果报。又有三途，又有六道。那原因呢，就是人的心它有三恶，这一念的善心就感应了三善道，一念的恶心呢，感了三恶道。换句话来说，这个极乐世界的大众在他们的心里面没有善恶的念头，就只有那么一句阿弥陀佛，他们全都修的是净业也就是因为在他们的心里面是不施善也不施恶，这些善恶全都不施、不想、不义，所以呢，心地清净，一尘不染。那么从这个地方，我们也就了解，真要想求生西方极乐世界，那就不能不重视这一点这个是我们求愿往生的重点。因此，老法师他教导我们极力的在劝勉我们，对于我们这个世间所有一切的善恶念头都不要有不要去想这些。我们想什么呢？应该要想弥陀世尊他的本愿功德像西方极乐世界他的义正庄严，这个是我们要去想。刚才说了，它是净业它跟六道轮回并不相应。今天我们学佛那个目标是要成佛是依照佛所教给我们的老老实实去实行，那你就对了决定不要去想是非人我，不要再想这个世间的善善恶恶。因为如果我们想善，这就造了善道的业；要是想恶呢，那更是糟糕了，感得三恶道的果报正是佛所说的一切法，它都是从我们的心想所生
心里要是想了什么，那也就变现出什么来。这非常可怕。所以我们在起心动念的时候，那真的是不能不谨慎，不能不小心。如果要念，就念阿弥陀佛，念这部《无量寿经》，这就够了。这件事情是我们一定要相信的。为了要给我们做证明，这自古以来有多少的祖师大德，他们是一生当中就一部经专修专弘，全都得到了圆满的成就。甚至于还有许许多多大成就的人，就是连一部经也都不要他就是这么一句阿弥陀佛。就像老法师常常都会跟我们提到的，在民国初年，那个地显法师的徒弟，他没有念过书，一个字也不认识，做的都是粗活，他的生活苦得不得了后来呢，跟着地显法师出家，地显法师也就只教给他了一句南无阿弥陀佛。那么从表面上来看，实在是因为他太愚痴了，他什么也都不会，就只好教给他这6个字，告诉他，你就老老实实念，你一天到晚就这么去念，要是你念累了，就休息休息，你休息好了，接着再念。事实上，他真的是个老实人，他是个非常听话的徒弟，所以就这么念了3年，对他念成功了。不但是预知时至，而且还站着往生。他是在死了以后，还站了3天等老和尚赶回来，替他办理后事我们想想，在死了以后，还站在那里站3天，这真的是没听说过。这真是太稀有了。我们看那些站着往生的，一般也不过就站1-2个小时，人家马上就给他处理后事了。他这个是真正的稀有，站3天。他所依靠的就是这么一句南无阿弥陀佛，连经都没有就是一句阿弥陀佛。最近呢，我们又在网络上看到一个视频，
常福居士往生见闻，60多岁的老太太，她发愿要在100日佛期克期取证，真的如她所愿最后大概6、7天，坐着往生。他稀奇的地方是，同修们给他助念，日夜不间断的助念，749天，他就坐在念佛堂正中央，坐了49天，全身柔软，没有腐坏这是近代的，2012年的事情。所以这一句弥陀圣号，它确实是能够叫我们念到西清净，念到一直实质，乃至于站着往生，坐着往生。像地显法师这位徒弟，也就是给我们做榜样来的。刚才讲的常福居士，现在有录像，让你亲眼看看。他们那个善根之深厚，也就是经常讲的，曾经在过去生中供养了无量无边的诸如来，所以他对于老师的话真能相信，他也真正是去做到了，不怀疑，不间断，不夹杂，他真做到了。那么我们呢？我们可是业障深重从哪里能够看出我们是业障深重呢？还是怀疑还是夹杂，还会有间断，这不是业障深重，又是什么？所以我们要是跟他们比，那可是差得太多了，那真的是不如他。人家是一句佛号，这一天到晚都不间断。那么一句佛号也都能够上顶往生了，就更何况我们受持一部无量寿经，那你哪有不成就的道理？但是不能再搞多了，要是再搞多会怎样呢？会把心给搞乱。这一搞砸了是最可怕的，因为清净心决定你就得不到。所以这一生我们就依一部经来去修习，就依这一个法门来精进。我们死心塌地这么修下去，那是决定成就。事实上，这一部经，它也就是西方极乐世界那里的说明书今天我们要想往生到极乐世界去，我们对西方极乐世界它的说明，不能不重视吧？在这经里面所介绍的，无论是理事还是性相，
因果啊，样样也都具足。只要依照这部经典他所讲的理论，他所讲的教训啊来去照做，那这一生当中要取得上品往生，确实是不难。啊，正如古大德所说的，他是万修万人去呀。就看我们肯不肯去照做了。那么在通常的情况下，我们都会问：哎，这学佛到底是要从哪里来学起啊？尤其是初学的人，因为佛教的宗派有那么多，法门也是这么多，到底是要如何来去抉择呢？这个是我们常常会碰到的问题。那么老法师告诉我们，这个选择法门一定是要适合于我们自己的根性，适合于我们自己的生活环境。那样修学起来也才方便呢，也就不会感觉到很困难。还有一点也是非常的重要就是要选择这个法门，它是很容易修学的，这也才会成就吗？要是太难的，我们很可能呢，又会错过了这次宝贵的机会这个就是我们在选择的时候应该要晓得的一些条件。那么在抉择了之后对于法门的修学，它也是要有一个一定的程序必然是先要专，然后呢再博最后才是解。譬如说现在像我们是选择了无量寿经我们选择了念佛法，那么我是要怎样来去修法呢？首先就是要去读诵要把它给念熟，这个是第一步。因为我们人生活在这个世界，不外乎就是对人、对事、对物，我们这一天到晚所接触到的，把它归纳起来，那也就是人事物嘛。所以当我们面对境界的时候，我应该要用什么样的心？我应该是要怎么个做法？这个是很重要的。换句话说，必须要马上就能想到佛在经上是怎么教导我们的我必须要这么去做那么经文就一定要很熟悉，也才能够做到这一点呢。生气想骂人，善护口业，不激他过算了，原谅他吧。你得守你得记住你才能想到才能马上就觉悟所以一定先要把它给念熟，让自己在随时随地都能够想到佛教导我们要怎么个做法，我
我要依教去奉行啊。也就是说，有哪些是佛教给我们要去做的啊？又有哪些是佛教给我们不应该做的？这也就是我们修学的标准嘛。所以第一步，先要读熟；第二步呢，就是要解义。啊，佛在经典上跟我们讲的那些话，我们可都得要明了。啊，要真正能够懂得，要会活用啊。譬如说，同样是这句的经文，我在对人、对事、对物的时候，那就有3种不同的做法，所以必须要能够圆解，决定不能死在这个句子里头啊。就好像古人所说的“一文解义，3世佛缘”要是我们把意思给解错了，那所有一切诸佛都得要大喊冤枉啊！因为我们把意思搞错了。实在说，佛经的意思它是活的，是要教我们开智慧的。知道说我对什么样的人，我对什么样的事，应该要如何来处理。所以学了佛之后，也就会把它处理的圆圆满满，这就是佛法的好处啊。那么第3个就是要行了。要把这经典里的教训完全都应用在我们日常的生活当中，把我们的思想、见解、言语、行为，通通都变成无量寿经，变成是无量寿佛。也就是说，这部无量寿经，它就是我们正确的思想、见解以及心行的说明书。我们依照它来去做，那就叫做依教奉行。真正是依教奉行了，这也才是弥陀的弟子才是佛的好学生啊。那么像这样的人，他又哪有不往生的道理？决定是往生嘛。所以今天我们皈依阿弥陀佛，这是皈依佛了。皈依无量寿经，这是皈依法。那么皈依僧呢，就是皈依观音、势至、文殊、普贤这些大菩萨们。他们呢，全部都是专一修净土的，他们都是专门在弘扬净土的。他们就是我们最佳的学习模范，我们最好的榜样。总而言之，我们选择了这个法门，我们认真去修学这个法门，那3皈依也就全都落实了。这就是有了真实的依靠又哪里会有不成就的道理现在呢，我们就先来看一下这个第1段经文是怎么说的。请看经文。我欲阿难，
彼极乐界无量功德，具足庄严，永无众苦、诸难、恶趣、魔恼之名，亦无事实、寒暑、与名之意，复无大小江海、丘陵坑坎、荆棘沙砾，铁为须弥、土石等山。请看到这里。这佛呢，又在告诉阿难，彼极乐界无量功德，具足庄严，永无众、诸难、恶趣、魔恼之名。那么这里跟我们提到的这些问题，可以说呢是在我们当前这个社会非常明显的一个事实这个是我们很容易就能去感受到的种种的苦难，太多太多了，不像西方极乐世界，那是一个具足了无量功德和庄严的地方。那里所有一切都是那么样的美好而没有缺陷。那里是永远也都不会有苦难的地方那么这个众苦，也就是指的八苦交接。生、老、病、死，这是我们任何一个人也都不能够免除的没有一个人能够逃脱掉就只有一个方法，它能够教我们去改变这个现象。不再受到他的束缚。什么方法？唯有真正念佛修净土的人，他才会没有劳苦没有病苦，也没有死苦。所以要想不老、不病、不死，就要老老实实的念佛。事实上，这个道理也很简单。一个真正老实念佛的人，他的心清净，在他的心里面不但是恶念没有，就是连善念也都没有这是多么的清净那么只要是心清净，这个身体呢必然也就清净。那决定是没有疾病你看海贤法师活了112年，只生过一次病。我们老师净空上人今年都89，
医院里面没有病历呀。一位德国的大夫给老法师验血，哎呀，老法师啊，你这个血20岁年轻人的血啊。反过来说，这心里面要是常常都在胡思乱想的人，那他一定是会有病虽然说现在还蛮健康的，但是再过几年呢，就会有病出来了。为什么呢？因为他心理不健康嘛，这个身体又怎么会健康呢？在今天已经有很多的医生他们也都懂得了这个心理卫生要比生理还重要的多所以最重要的是心理健康，是精神的健康只要心理是健康的，那纵然是身体有了病苦，要恢复起来也很快就很容易。如果心理不健康呢，他有很多的忧虑有很多的烦恼，那就不容易治了事实上，医药是没有办法来治这种病的。什么东西才能真正的治病呢？我们的信心，它能治病。